大家好，我叫范玉婷，今年21岁，21岁，生工系大3。在我小学的时候呢，我曾经从1层楼高的柱子摔下来，然后脸这边整块流血。还有一次是从游泳池被人家推跌倒，这边跟这边全部都流血。那你看，现在看不到疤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080自拔乳膏真的有效。但是也没有因为把这些疤治好之后，就变得比较漂亮。你看痘痘还是很多啊，对不对？没关系啊，我已经接受了，大家不要替我担心。然后我想不出来了。好，应该还。